鹏哥，要么你给我兄弟道歉，要么你给我横着出去。豪哥吃饭不舒坦，叫人去叫美女过来，手下就叫了同学小爽过来。小爽以为是同学聚会便来了，到了包厢之后才知道是同学在骗他。豪哥把小爽强拉过来，硬要他喝酒，小爽拒绝不了，只能喝下去了。豪哥一杯接一杯的欺负小爽，小爽不喝还被打了。这时候小爽的男人天哥终于到了，小爽的哥哥先进去阻止，却豪哥被打了。天哥进来给兄弟撑腰，霸气的将人带走了。豪哥回去之后很生气，便派人暗中跟着小爽的哥哥，把人强拉走了。小爽慌张的找救援，哥哥被豪哥的人按在地上打，豪哥从他衣服里面掏出手机打给天哥，天哥一个人赶到，被豪哥的人抓住，豪哥放声大笑，还要天哥给他下跪认错，哥哥在一旁哭着叫他别跪，天哥还是跪下了，豪哥满意的走了，留下伤痕累累的兄弟两人。这饭吃的真他妈干，咋的？你安排我大哥吃饭，连个姑娘都不配呀？啊，明白了哥，行。喂喂，小爽，你不知道今天咱们有同学聚会吗？我不知道呀，也没有人跟我说呀。哎呀，行了，你赶紧过来吧。行，那我现在回家换套衣服，然后马上就过去。啊，这人什么时候到啊？豪哥，马上就到，但是他得跟他老公说一下。没事儿，大哥就喜欢有老公。来，小爽，不是说聚会吗？这个人我咋都不认识。来，老妹儿，坐这儿来来。不了，我还是先回去了。哎。哎。哎呀，喝多了，小爽，出来玩儿，你得给我面子。你放心，以后你的手机不会给你。来，不行，我真喝不进去。啥他妈意思啊？不给我大哥面子？没事儿，再喝一杯。就算你喝多了，我也能给你送。喝吧。干了我！啊，好酒呀，再来一个。没事，再来一个。来吧，再来最后一杯。别他妈给脸不要脸。对，大哥，就他妈不能惯着他。哎，兄弟们，这个美女多好看！哎呀，我操！
走。我那谁没管闲事儿呢？管管呗。数着刺呢。怎么了？这不我老妹儿吗？把你的脏手拿开！哪来小逼崽？姓名人躺下。啊！没事，妹妹。你谁呀、啊？他妈还想问你是谁呢？敢跟我豪哥这么说话？你爱谁谁。今天灌我妹妹酒就不行。俺也不知道哪来的小逼崽啊，这么不懂。谁教你？啊？这么豪横吗？啊！这不豪哥吗？好久不见了。哎呀，这不是天轩吗？豪哥，什么排场啊？摆这么一大桌。怎么了，天轩？你兄弟啊？嗯，这么不懂事。对呀、啊，豪哥，我兄弟，我兄弟你都敢动吗？怎么了，天轩？人多吓唬我。你知道我大哥什么实力吗？啊，豪哥，这是你小兄弟吗？也挺不懂规矩。我哥我不他妈要命了吧？天轩，咱俩没什么怨。今天哥给你个面子，可以把他弄走。哥，不能就这么算了。豪哥，咱俩没什么恩怨，但今天结下了。好，那我就他妈不跟你废话了。我天轩最大的底线就是别动我家人，别动我女人，别动我兄弟。天轩，我就动了。你能把我怎么样吗？豪哥，要么你给我兄弟道歉，要么你给我横着出去。咱们桥归桥，撕破脸就不好了。行，天轩，今天我就卖你个面子。兄弟，不好意思，今天大哥都不亮。实在是对不起，帅哥，豪哥，女儿呢？我就带走，你们好吃好喝，老妈的，江湖。豪哥，你这么放过他们了？行了，咱们走。大哥，怎么了？你不服吗？我不服，咱们戏就这么丑了。好啊，你不服，打赢坐牢，打出入院，你去吧。摊开一下心门。兄弟一条心，情谊比海深，我们肩并着肩一起打拼，忍迎着风尘，可活可走。大哥啊，怎么了老弟？还怎么了？我让天轩给我盘了。大哥，这事咱们不能这么忍了，要不咱们面子往哪放啊？是啊，大哥，要么这以后的面子往哪放？这点小事还用问我？办不明白以后别跟我了。大伯，带几个兄弟过来瞅见。嗯，好。
事儿哥，这钥匙被别人传走了，咋办呢？现在过去找你。这钥匙以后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以后可咋办呢？月火狼，你需要不要后给你想办法呢？你们要干什么？知不知道我哥是谁？哥他妈是谁都没面子。小朋友，我没有见面了。不是你，哈哈，没想到吧？李天，你弟在哪里？好好照顾照顾儿子。喂，兄弟，好像不是你兄弟啊。天轩，你的兄弟呢？被我关到地下车库。如果你想让你的兄弟看到明天早上的太阳，就你自己赶紧来。记住，千万不能过瘾啊！好，走。天轩，注意安全。好了，小朋友，还不服呢？一会儿你的好哥哥就来救你了。别欺人太甚，欺人太甚！我告诉你，不算你大哥了，也得给我三分薄面。看来你是不疼的。豪哥，天轩，好有魄力呀、啊，真敢单枪匹马的来。豪哥，放了我弟弟。放了他？你认为可能吗？豪哥，说正事儿吧。需要我的服务。天轩，好有魄力呀、啊，真敢单枪匹马的来。豪哥，放了我弟弟。放了他？你认为可能吗？豪哥。说正事儿吧，需要我的服务。怎么办？给我跪下。哥，不能跪，你放开我。说吧，怎么办？给我打。咋的呀？这就不行了，你得支撑起来呀！你给他气质呢？你他妈瞅什么瞅？太他妈丑了！金轩，你打也打了，我这气儿呢，也算是消了一半了。不过呢，听说你这个人喜欢听别人道歉似的，好。今天你给我哥俩来一个道歉。哥，不能道歉。哥，你这个兄弟话有点密，把他手掏出来。来啊啊，停。我们的天轩想通了。豪哥，对不起，这个态度也不诚恳呐。啊，豪哥，对不起啊，哥，对不起，哥，对不起，豪哥，豪哥，对不起，这就对了吗？天轩，敬你是条汉子，咱俩呢，有缘江湖。回头啊，是。
老弟，没事吧？哥来晚了。哥。我天轩这辈子上跪天地，下跪父母，但为了兄弟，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哥，好了，去医院吧。哥，吃个饭。江湖事，江湖了。走。我伴你往日笑面。